哦，就修这3个地方啊？对，就这3个洞。1、2、3个洞哦。哦，可以修啊，没问题。可以修到差不多一样吧？你放心啦，修不到一模一样，我不收你钱的。行，什么价位？你给个500块嘛。可以啊，那你先修呗。哦，那行了，那我修吧。哇，这里面都发黑了，里面都应该很久了。先给它填一遍。你看现在都基本上快看不到了。可以摸的吗？可以。哇，你一个人住这么大的房子，你不怕吗？没事啊，没事啊。对，经常回来。哦，经常回来哦。那你今天一个人在家？是，只是今天。哦，那要小心坏人哦，那要。黄白。调色是不是？对，调色。这样子又白了。对，这点一点就差不多了。师傅，我感觉你这个蛮好玩的，剩最后一个了，可不可以给我玩一下？给你玩一下，试一下，对对对。也可以啊，我教你怎么弄嘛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点哪里呢？不是点这个。这个。对，点这个。不是你介不介意字体接触啊？因为我觉得手把手教你会好一点。不介意。不介意，你看啊，你看这先点这个。算了，我来吧，还是我来吧。你这个你还是做就行了啊，这个还是有点技术难度的。看起来还是蛮简单的。对，是的。好，现在已经修好了啊，你看一下，再喷个釉就好了。修好了是吧，师傅？对，可以了，你看一下啊，3个地方是吧？是哎。1、2、3，对你用放大镜你都看不出来。对，是不是几乎一模一样？师傅这个技术可以啊。对，还好了，1成功力都没用到啊。哎呦，师傅，我这里还有一个，你看一下能不能顺便帮我也弄一下啊？这里可以，没问题。这帮漂亮小姐姐修是我的荣幸啊。哇，修好了。修好了。这师傅修的一模一样。这么好。这个是你老公啊？是。那收东西，我们走。哎，师傅，这个顺便帮我修一下。说一下啊。师傅还有那个不帮我修的。这个放大镜给我啊。我材料不够了，我也走了。这东西收好了啊。好，走吧。师傅，谢谢你啊。师傅，那个门给我带一下。门带一下。走。